据台湾媒体报道，年底将至，又到了检视一年成果的时候。2017年，台湾在歌手方面吸金前五名揭晓，分别是周杰伦、王力宏、萧敬腾、潘玮柏及蔡依林。榜首则是出道17年仍屹立不倒的周杰伦，晋升奶爸之后，声势不减反增，担任音乐节目导师，而巡演也是一大收入来源。光今年就跑了37场，同时还有商演、代言等酬劳，加总后以约人民币2亿元称霸。